No Olympics anywhere. No Olympics anywhere. The Olympics. We don't want the Olympics anywhere. 男子在国际奥委会的视讯记者会上举布条闹场，还飙出了不雅字眼。这一幕让主持记者会的官员也愣住。原来这名男子是冒充为雅虎的记者来参加记者会，实际上却是要抗议奥运，但是奥委会淡定接招。That great note, I'm sorry to disappoint you that it was me, not the president today. Obviously would have.Probably made that stunt a little bit more interesting. 日本疫情延烧之际，预定7月23号开幕的冬奥办是不办？奥委会给了答案。We are moving full ahead. 坦言不打算取消，但是日本国内民众近60%不支持冬奥续办，还有运动员沦为了网友施压表态的箭靶。力抗血癌的泳坛女将池江梨花子的 Twitter 就被网友灌爆，有人批评她不为医护人员着想，还有人质问她说健康有比奥运重要吗？这让曾是国手的冬奥组委会主席桥本圣子也很难过。SNS 等で、アスリートに大変な負担不安を、かけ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を私としては本当に心を痛む思いです。冬奥主要赞助商之一的日本丰田汽车也坦言，现在是进退两难。どうすればよいのか日々思い悩んでいるというのが私どもの正直なところでございます。倒数不到十周就要开幕了冬奥，随着日本疫情升温，争议也越烧越大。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请大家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